大家好，今天我想和大家分享一首卓文君写的白头吟。白如山上雪，皎若云间月，闻君有两意，故来相决绝。今日斗酒会，明旦沟水头，亵蝶御沟上，沟水东西流。凄凄复凄凄，嫁娶不须啼，愿得一心人，白头不相离。竹竿何袅袅，鱼尾何簁簁，男儿重意气，何用钱刀为。这首白头吟表达他对爱情的坚守，同时也警告司马相如不要背叛他。这首诗展现了卓文君的坚定和坚韧，也展现了他的才情和情感。诗中有对美好爱情的向往，也有对残酷现实的反抗。这首诗告诉我们，爱情是一种珍贵又脆弱的东西，需要双方的忠诚来维持。同时也告诉我们，女性不该受歧视，应用自己的能力来展现自己的价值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拜喽。